今天我带你们见识一下大兴安岭的蚊虫之肆虐多到什么程度，铺天盖地，就是毫不为过。很多人说我天天戴了一个面巾，你以为我这个面巾是防太阳的？我这个面巾是防蚊子的，兄弟们。我今天用我的小手来测试一下，3分钟暴露在空气中有多少蚊子会上来吸我的血。接下来啊，小朋友就不愿意在家长的陪同下观看。好，我找一个地方阳光充足的地方，让你们看一下蚊子有多少。时间开始，已经爬上来了一只了，你们看，飞走了。拳头，哦，咬到我的脚上。这边有一个已经在吸了，正在盯着我的血管上面呢。你看这边的好多血都是我刚刚拔掉的。哦，是真的疼，顶着血管上的这一只真的是，我现在就想抽死它啊！我的脚疼死了。哦，这些蚊子怎么不咬我？好奇怪呀！啊，这一只，但是我身边是围了成千上万只的蚊子啊，我毫不夸张，没骗你们啊！又来了一只了。它在找位置呢，你看这只，它在找位置呢。哦，哦，啊，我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到这镜头前面有很多蚊子在飞舞，已经1分33秒了，再坚持，又咬了这个这一个，疼死了！哇，哎，这里，手上爬满了，这里，太他妈酸爽了！这里，哇，这只肚子已经吸饱了，太痛苦了，我要抽死他们！忍一下，还有半分钟，还有半分钟！哇！他肚子里全都是血了，我都已经看见了。顶不住了，手上都是蚊子。给你们看。这个爬满了，因为我在动。3分17秒了，好，弄死他们！血，我的天哪！你们看，这一伙是多少血？想想我们采山货是真的相当不容易的，兄弟们。血，你们看，3分钟就可以吸那么多血，这边的蚊子饿疯了。这边铺天盖地，你们看，我给你们看一下，这全都是蚊子啊！下山，所以说这是我戴我头套的原因啊！蚊子实在是太惊人了，你们看我的手上的血迹斑斑。像我这种体质还是不招蚊子的那种体质，
你想想，如果说你们是那种特别招蚊子的体质，我瞬间就把你们身上给爬满了。我跟你讲，因为我洗过药浴，身上有种味道，它是不招蚊子。你们要是没那个，我跟你说，身上分分钟给你爬满了，然后吸你的血。你看我的手，一会儿就到处都是血迹斑斑。